大家好，我是田园，今天推荐一款非常好喝的养生杂粮排骨粥，里面的杂粮部分可以多种变化，我今天选的是这几样，可以在说明栏当中看到具体的量。把它们全部清洗干净，沥干一边备用。煮粥的排骨最好要事先处理一下，我准备一锅冷水，因为在北美很多人很介意猪肉的这个血腥味，所以我这个排骨是事先在冷水里浸泡过2小时了，它已经去掉很多血腥味了。现在把排骨放到这锅冷水里面，我把它烧开，只要锅里的水一开就可以把排骨捞出来了，这样子应该是比较干净了，但不能煮太久，太久排骨味道会失去很多。之后呢，记得把上面这些血沫都给它清洗干净。关于这个排骨，今天不凑巧家里只有这个肋排，其实我强烈建议大家用带软骨的排骨，软骨煮烂以后我们可以把它吃掉，它里面富含骨胶原还有其他微量元素，对老人小孩都非常好。排骨加两片生姜还有刚才的杂粮都放到慢炖锅里，加水，量稍微多一些，粥的口感比较清爽。高火2.5小时，转低火4到5个小时，直到你自己满意的软烂程度为止。现在呢，你看我们有足够的水量，很容易把上面的油花给撇掉。要不要加盐还有其他调味料，那你就自己定了。排骨和杂粮呢，有一点像肉里面加一点草药的感觉，很清香不腻味，这时候的粥呢也变得很鲜美。